伟大的政治家，杰出的思想家，出色的艺术家。每个人都有鲜明的特点，每个人都有独特的经历，他们都是我们学习的榜样，行动的楷模。读名人故事，立远大志向。今天我们介绍的名人是司马光，北宋名相。司马光，北宋名相。司马光，字君实，号迂叟，州下县宿水乡人，世称宿水先生，北宋政治家、史学家、文学家，历仕仁宗、英宗、神宗、哲宗四朝，死后赠太师、温国公，谥号文正。司马光为人温良谦恭，刚正不阿，做事用功刻苦勤奋。宋神宗在位的时候，王安石施行变法，朝廷内外有许多人反对，司马光就是其中之一。王安石变法以后，司马光离开朝廷15年，主持编撰了中国历史上第一部编年体通史《资治通鉴》。他的主要著作有史学巨著《资治通鉴》《温国文正司马公文集》《纪古录》《宿水纪文》《潜虚》等。6岁的时候，司马光的父亲司马迟就教他读书。7岁的时候，司马光不仅能背诵《左氏春秋》，还能讲明白书的要义，并且做出了砸缸救友这一件震动整个京城的事。司马光小时候十分贪玩，经常跟小伙伴去花园中的假山上玩捉迷藏。假山下面放着一口装满水的大水缸。有一回，一个小伙伴爬到假山上去了，不小心掉进了大水缸里。小伙伴们都吓坏了，有的哭着喊着跑去找大人，有的吓得说不出话来，站到那里一动不动。司马光这时并没有慌，他马上跑过去，想把伙伴从水里拉出来。但是因为水缸太高了，他根本够不着。他转身，突然看到假山上的石头，略微想了一下，就搬起一块大石头扔向水缸，几下子就把水缸砸出了一个大窟窿。里边的水哗哗地流出来，掉在缸里的小伙伴也终于得救了。等到大人们到来，看到司马光已经把伙伴救出来了，就都夸他机智勇敢。司马光一生诚信，应该也是受父亲的诚实教育的影响。大概在5、6岁的时候，有一次他要给胡桃去皮，他不会做，后来一位婢女用热汤替他顺利将胡桃去皮。姐姐问他，谁帮你做的？他欺骗姐姐是自己做的，父亲便训斥他，小子怎敢说谎。司马光从此不敢说谎，年长以后还把这件事写到纸上册立自己，一直到死没有说过谎言。
司马光的博学来自多方面，一方面他好学强志，另一方面他的父亲也着意培养他，既诚实聪明，又十分懂事，深得父亲喜爱。因此每逢出游或和同僚密友交谈，司马池总好把他带在身边。耳濡目染使司马光不论在知识方面还是见识方面都能比得上成年人了。当时很多大臣名士都很赏识司马光，尚书张存主动提出将女儿许配给司马光，曾经担任过副宰相的庞吉在司马池死后把司马光当成自己儿子一样培养。司马池辗转河南、陕西、四川各地为官，始终把司马光带在身边。所以司马光在15岁以前就跟随父亲走过好多地方，在这些地方访古探奇、赋诗题壁，领略风土人情，极大地丰富了司马光的社会知识。仁宗宝元元年，司马光20岁，他参加了科举考试，一举高中进士甲科，从此步入仕林。在做官的时候，司马光认识了石昌言、王安石、石杨修、包拯、范镇、庞吉等人，其中庞吉和司马光是忘年之交，他们互相支持爱护，难能可贵。庞吉死后，司马光不忘庞吉对他的大恩，对待庞吉的家人就像是对待自己的亲人。在这些人的支持和帮助下，司马光的仕途也相对顺利，还曾经担任御史中丞。宋神宗赵顼年轻，朝气蓬勃，他继位以后决心振兴祖业，他在虚心下问、多方征求治国方略以后，感到王安石提出的一整套激进大胆的变革方案很符合自己的思想，于是在熙宁2年启用王安石为参知政事，主持变法。王安石主张开源，司马光主张节流。司马光和王安石因政见不同，在一些问题上进行激烈的争辩，有时在皇帝主持的议政会议上也毫不相让。但司马光对王安石的变法也并不一概反对，尤其当变法还未显露明显弊病时，他也没有公开持反对意见，甚至有人要弹劾王安石时，他还进行劝解和说服。直到王安石颁发青苗法，司马光才表示不同意见。他认为县官靠权柄放钱收息要比平民放贷收息危害更大，因此表现了强烈不满。神宗熙宁4年，司马光看到他的好友范镇因直言王安石变法的坏处被罢官，他十分愤怒，上书为范镇鸣不平，并请求任职西京留司御史台，自己退居洛阳，绝口不论政事，时间长达15年。这段时间司马光编成了资治通鉴，资治通鉴记载了周威烈王23年到五代后周世宗显德6年之间共计16朝1362年的历史，
是我国第一部编年体通史，在中国官修史书中占有极重要的地位。司马光为人孝顺父母，友爱兄弟，忠于君王，取信于人，有恭敬、节俭、正直、温良谦恭、刚正不阿，是杰出的思想家和教育家。他做的每一件事都有法度，每一言行、每一举动都符合礼节。从小到大到老，他说话从来没有随便说过一句话。他自己说，我没有什么超过别人的地方，只是我一生的所作所为从来没有不可告人的。他的诚心是出自天性，天下的人都敬重他，相信他。当时的人们都以他为榜样，学习他的好品德。